怎么办？我现在吃到第3家，我就已经忘记第1家的味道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九九，今天来到台南，我们今天要来干嘛呢？我们今天要来试吃蛙粿。不对吧？不是试吃蛙粿，你今天是要盲测蛙粿。真假的？所以我要把这个带上，我不能看。你等一下不能看。我等一下不能看。我会先给你吃1口，然后你要记住味道。第一个这个，这是小西角。小西角的蛙粿。别吃太大口哦。哎呦，好像蛮 Q 的，而且很特别，它的碗是用圆的，圆形状。请细细品味哦，你要记住这个味道啊。好，我记住了。下一家是老姑石。老姑石，所以你今天帮我准备的都是网络上就是网友推荐的。我找了网络上5间网友推荐的。网友推荐。我也不确定哪一间到底最好吃，这样有差别吗？很难呢，很难呢。这个里面就是酱跟蛙粿，但是好像可以吃得出来一点点猜。但是如果你要叫我吃完5家就猜，很难呢。如果你5间都吃得出来，我就叫你蛙粿大师好。OK， 第3家是富盛号。哦，这一家就是网络上最有名的富盛号。它颜色比较深哎。那我等一下可以闻吗？因为我觉得它蛮香的。不行，很难呢。如果你没有给我吃到里面的料，真的还有一点猜不太出来。怎么办？我现在吃到第3家，我就已经忘记第1家的味道了。那一家是武庙菜。武庙菜，哎呦，这家好像很厉害，这家好像有蛋黄。就是蛙粿，很难呢，可是都还蛮好吃的啊。还有一家阿全。阿全蛙粿，那等一下我可以拿吗？我不会，就只会我直接把完全不能碰到，只会送到你。因为我觉得这个的分量很足这谁猜得出来啊？见鬼了！就是全部都蛙粿，就是好吃的蛙粿啊！而且南部的蛙粿都是偏甜，然后每一个酱都是偏甜。我刚刚吃第5个，我根本已经忘记前3个的味道了。好吧，那我开始喽。好。我觉得好紧张，我觉得捂住眼睛，好赤裸哦。请问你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熊猫先生。好了。好，请把嘴巴张开。谁猜得出来？这个很难呢。我觉得它有点像武庙菜或者是老姑石。好，那我们先保留这2个答案。好，那我要给你吃下一个。所以现在吃第2个。好，请把你的嘴巴张开。都一样。这个我猜阿全。好，那我再给你吃第3个喽。好。怎么办？后来现在又觉得这一口也很像阿全。你要吃第4个了吗？好。好，请张大你的嘴巴。这个也很难呐。怎么每一个蛙粿都这么没有特色，怎么都吃不出来？我猜这是小西角。好，那我给你吃最后一个喽。吃完了吗？还需要有哪一个特别需要再重吃一次的吗？重吃哦，可是我觉得重吃好像都一样啊。我现在有答案了，我排列一下。看有没有哪一个特别少？我觉得好难哦。好吧，你直接移位置好了。好了，这是我排完的顺序。我第1个的话，我是猜武庙。我第1个给你吃的是老。那我第2个是猜那个老姑石。我第2个给你吃的是小西角。小西角。你已经错3颗了。我已经错3个了。那所以我现在只剩这2个有机会如果这2个 change 错了，我就全错好，那第3个。我给你吃的是阿全。耶！我终于答对1题了。不是，我终于答对2题。我就跟你讲吧，阿全跟富盛号很有特色。我跟你讲，蛙粿盲测这件事情真的是实在是太难了，谁吃得出来？每一家都这么有特色，但闭眼睛之后都变得没有那么有特色。对2题而已。第几个？ 5中2
5中2，很厉害嘞，没有过半。可是这5家就真的很难猜啊！但是我差点以为你要说很难吃。拜托厂商，我没有这样子。如果你有来台南旅游的话，这5家碗粿都可以去试吃看看，我觉得都蛮有特色的。而且买的时候要赶快早点去，因为有一些它可能中午前就卖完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及分享。我们下次见！如果你喜欢我今天的影片，记得帮我点个赞。想要看更多影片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哦。我觉得我蛮厉害，我可以猜出这2家哎。你怎么觉得第4家一定是富盛号？其实我跟你讲，我也是乱猜的。